记者郑伟琪台北报道。国岛服务区不仅各服务区有主题美食，食品安全也下足功夫。交通部高速公路局表示，为替用民众健康与生态环保尽份心力，以督导服务区主要营运厂商不再使用免洗餐具，全面推广瓷器餐具、竹纤维餐具。这些餐具不论是塑化剂、重金属、三聚氰胺、荧光剂、农药残留等等成分，经过严格检验，符合食品卫生检验标准。国岛服务区美食都在食材上严格把关，导入食材统购、食材云端建档、溯源管理等措施，确保食材与商品的卫生安全性，让民众食得安心。高工局表示，国岛服务区委外营运以来，服务内容不断推陈出新，在优化食品卫生的验证方面，各服务区均设有专责食品安全卫生管理人员进行检验及自主管理，并聘请专业第三方单位进行食品卫生稽核辅导，落实卫生品质管理。另外，泰安服务区厨房更取得 HACCP 及 ISO 22000认证，提升食品卫生安全等级。如今服务区贩售的许多产品皆有实行产销履历的制度，及食品标示、含成分、过敏原警语、热量标示等，使食品内容透明化，方便民众了解所购买食品的相关资讯。